什么彩？准备唱一首歌吧。唱歌啊，就清唱啊。啊，唱吧。然后下边人也可以打拍子啊。不，就老赵打，我们都不打。行。夏天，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小秘密。呀，心底呀，心底不能忘记你。就在秋天的梦里，我又想起你，总是不能忘记你。就唱完了。完了，因为我记得词儿比较少。老赵，你的才艺是什么呀？我也唱一首吧。啊，你也唱一首。啊、咱们也活跃活跃这个现场的气氛啊。我和我的祖国，一刻也不能分割。无论我走到哪里，都留出一首赞歌。我歌唱每一座高山，我歌唱每一条河。袅袅炊烟，小小村落，路上一道辙。我最亲爱的祖国，我永远记忆着你的心窝。你用你那母亲的脉搏和我诉说。谢谢。哦，这一局老赵胜出了。说实话比小崔唱的好点啊。啊、哦、对对对，我也觉得。真的啊，真心觉得。唱歌还唱一半都不唱完。来，接下来进入职场情商课堂。老赵您先戴着耳机啊。职场新人被老员工压榨，要不要反击？我觉得分两种情况，一种就是要，一种就是不要。要反击。好，先说要，为什么要啊？不反击的情况下，就会促使这些老员工老压榨新员工。不要的情况下呢，就是作为一个新员工刚到一个职场，你有的时候给老员工一些面子，可能后期对于你来说也是一种帮助。那到底是反击还是不反击呢？我会反击的。你怎么反击？就比如说，就是今天我跟东哥一块交流完了之后，东哥给我提了几个问题，说需要我去准备一下。当时我确实有点懵，然后也准备的不是太充分，然后这个赵师傅就说了一大堆问题，然后说完了之后，我说赵师傅，我现在要的就解决这个问题，你说的那些都不用说了。啊，就是你让他闭嘴。啊，可以这么理解。是这个意思吧？对对对。好，老赵。哎，看，老赵，你回答一下这个问题。这个职场新人被老员工压榨，必须的要反击。哦，要怎么反击？这是必须的。如果我要是老总的，我对这个老员工，我轻者是警告，重则我要扣他的工资。啊，他会第一个对新来的职工，要造成一种负面的影响，负能量。哎，如果你是新员工，我是新员工，他压榨我，他这是老员工压榨你啊，你怎么反击？我不服，你给我靠边远点。您这个，但是他在，你这简单粗暴。但是他在员工，但是他在公司待的时间长啊，你不怕他更欺负你啊？不能怕啊！你今天怕了，明天怕了，你在这个单位你就活不下去了，工作不下去了。那如果他给你穿小鞋，让你背黑锅呢？你越级去报告吗？必须上报。如果他顶头上司不管呢？说你们各级管各级的，那就跟他顶下去，宁可开了。他经验这么丰富了，对于这种情商课堂上面的这种问题，他这么回答，我觉得是略显稍微有点不是太足。我是一个公司的总裁，我一般来讲不愿意让别人越级上报，但是对于这个问题，假设我是新人的话，我会怎么办？当然一开始稍微忍一下，就是刚才您说的反击是必然，但是你要有本钱才能反击。你一上来你连本钱都没有，你只是个新人，你连业绩都没有，你拿什么反击？第二，越级上告，您要注意，这是一个很危险的动作，只有你有了本钱，你的越级的那个人才能重视你。这是一个
逃避现实问题的一个最负能量的一个做法。咱们的钱怎么是逃避现实呢？咱们在公司里不提倡这个。只有你的业绩好的情况下，那么老员工才会尊重你。所以有的时候尊重是靠你自己的业绩、自己的能力去赢得的。你们在讨论的可能只是矛盾，是职场纠葛，而不是压榨。压榨两个字的重量和它的表现形式，我们要重新思考一下，然后再知道反不反击。而且我觉得到了压榨这一层就没什么好商量的，要什么底蕴啊？到了压榨这一层，先公开，让所有的同事知道，然后往上干。我觉得两位企业家，他们两个背后都有一个非常我不喜欢的逻辑，这个逻辑叫做只有有本事的人才值得被人尊重。像赵哥刚刚讲这个逻辑是在哪儿？是刚刚杜子燕老师也讲了，说如果你有强烈的被压榨感的时候，就证明已经在你不可忍的范围了。但是他应聘的岗位是培训管理呀，如果一个培训管理师要面对所有的一些受众群体都是不一样的人，而这个时候他用他自己的感情色彩来说事情，说我不服，我不同意，这是不对的呀。他面对的是他的学员，但他现在有矛盾的是他的老员工。赵老师，我完全支持您的意见啊。为什么是这样的？我觉得一个新员工如果受到老员工的压榨，您越级反应，这个企业还不保护这个新员工的话，这个企业我宁可不带。